之前这个作品，很多小伙伴都在猜测，这是什么品种的甲虫呢？今天就来给大家揭晓答案。这是一只菲律宾新肥角锹甲的母虫，它的公虫是长这个样子的。可以看到公虫牙齿上有两颗小星星，所以得名新肥角。你们还知道有哪些甲虫会做土蛋的吗？评论区告诉我。